家来到我们蛋蛋好声音的第1期现场，可以看到我们的选手已经在后台做好准备。接下来有请第1位学员上台。哇哦，是我们可爱的雪雪。我们的1号学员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惊喜？开始你的自我介绍吧。各位评委、主持人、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安朵花园的小丸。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歌曲是《房东的猫的美好树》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热夏，你归来清晨，在忧郁白发时分，沿途不枉为少年，终有个结局圆满。你看，顽皮细雨照耀过缘分，修理过小店，摸出忽明忽暗的灯针。你听，香水流过人家，吵着要上岸。你去过烟花3月的真岸。你看，9月温柔撕破了花瓣，却只为迎着暮冬大雪纷飞时贪玩。你说要忘却所有愉快的片段，把美好事物纯真的走完。谢谢大家，我的演唱完毕。接下来导师们开始点评。首先是我们的小月导师。来我的战队小丸，来坨坨战队小丸，一定要来我的战队。我跟你说，我是第1个准生的，我就喜欢甜妹，来吧。把最好的资源全部给你，来我战队。什么资源？你能有几个资源？你从你穿那个上赛季的衣服，你能有几个资源？来我战队。我们选手有3位导师转身，看来确实很抢手。不说话了是不是啊？都没话说了，没有说小丸反选。那么小丸，你的选择是？我选坨坨的战队。等会儿，我给你鞠个躬，你是我的神。抱走小丸。好的，我们的1号学员归到坨坨战队。接下来我们有请第2位学员上台。一上台就感觉到不同的气场。各位评委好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从青青草原来的，也是在太极那天天热的林青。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是848。哦，48卡4克喽，哦，84，嘿，84，嘿嘿热84，嘿嘿热84。谢谢大家，我的表演完毕。导师们开始点评。我没有为你选的原因呢是，你这首歌风格跟我们风格是一点也不搭的。虽然说你这个声音的话，我相信你如果唱其他风格的歌的话，也会唱得很好。但是，我还是很遗憾没能为你转身。好的，我说完了，下一位吧。我之所以没有为你转身的原因，是因为我觉得你这首风格不是和我们战队需要的十分搭配，也希望我们之后还有合作的机会。咱们就是俗话说得好，红配绿赛狗屁。就我穿的红色衣服，你穿的绿色，我们不合适。好，下一位。很搞笑，所以我要你。好的，我们的2号选手就自动归到迷雾导师的战队。有请第3位学员上台。